铺天南北洋，先有东西乡，其中一乡就是榜头，我更喜欢叫它铁路头。这里面积约138平方公里，总人口16万多人。置身榜头车站，你会闻到海蛎饼的味道，这让我想起了阿妈，还有这家传承了几代人的翅饼店，老少皆吃。一到晚上，这家我从小吃到大的扁食摊依然人来客往，这就是榜头的味道。踏进榜头沧海桑田的百年老街，古朴的大牌门、柱子和精雕木窗，它们见证了无数先祖的艰辛创业。倘若你熟知这里，你会发现世代生活在这的老榜头依然兢兢业业，坚守着老祖宗遗留下来的老铺子。井栏歌谣吸完老街童年，井水轻盈，荡漾的甜，提不尽的是榜头古镇的味道。